就这个破不？这个破，就这带去吧，反正他不亏。我这过年了，给你换点新的。哎，别换了，换了多少？就80-90的老婆在了。又进过来几千多少锭哈哈啊！后来直接买东西直接给了，我不给你偷偷的拿一对，再给你换一对新的，他不要给，他为了要送粉丝嘞。哎，啊，就这都够带来了。几千对嘞啊，不要了。给粉丝给都给你都不要给。哎，他给粉丝钱啊，他给粉丝钱啊，他不知道给你钱啊。我给你钱，他不给我钱，给我切墩儿。给你切墩了。小姐妹们哈，咱也是3年了拍抖音，所以说嘞，春节前边俺跟二弟弟俺俩商量，拿出来2000对纯银耳钉，直接给咱家的抖音粉丝，只有2000对，多了没有。给你几对，你要哪哪？我要200，拿出来2000对耳钉给粉丝，都不给你一对。2000对哈。他不给咱不要。12号准时来咱直播间里边抢东西了哈。楠楠啊，2000对珍珠耳钉，直接给喜欢你的粉丝，管不管？谁给的？我给。你给啊管管不？管。因为过年了嘛，开开心心过大年，带上美丽的耳钉哈。好了，好了，你们取掉了，结束了。就这吧。就还有啥说的吗？还有啥说的？没啥说的了啊，没啥了，3回吧。3回。3回。